最开始，众神并没有留意到死神的异常，众神都恪守创世赋予的天职，让圣魔大陆正常的巡回流转。直到这片大陆突然频繁爆发灾厄，死亡已经打破了创世设定的生命平衡，众神这才发现，死神早已在死亡国度里封印。他不仅没有将亡魂送往生之彼岸进入巡回，反而将他们都囚禁在冥河中，受尽痛苦与折磨。没人知道他为什么会这样，他们只知道，这个掌控着圣魔大陆生死权柄的神，背叛了创世赋予他的天职，成为了一个堕落的神明。圣采儿，你是来完成我的考验，成为死神的，怎么敢忤逆本神？你根本不配为神！愚蠢的凡人，你懂什么神明？幽影瞬玉杀！这才是神明真正的力量，和之前老师指导对战的死神神念完全不一样。和他的神力相比，我的攻击都毫无意义。蠢货，竟敢破坏本神的计划，还敢质疑本神！你们这些愚蠢的凡人，还在用灵力做标尺，而神明早已是度量一切的本身。是不可忤逆，万事万物都休想逃脱神明的掌控。老师说过，神明之上是规则的战斗，驾驭规则的力量，的确无法用灵力作为标尺来度量，或者说，这标尺已经失去意义。但若如此，神明为何也会有强弱之分？又是什么在度量神明？小打小闹结束了。神威，奇迹！净化之玉，盛世莲花。以为在自己的领域里就能有优势，凡人的力量在神力面前不值一提。但我也有神明赋予的力量，死神七诀，第5诀，死之剑。
愚蠢至极！我们力量的差距究竟在哪里？是什么力量让他成为了神明？又是什么力量成为了我？是无尽黑暗中的折磨与煎熬，是我的痛苦。这一路的痛苦化作的力量，才是我的死神气诀。死亡之路。怎么可能？你怎么能伤到我？必须杀了他！你永远不可能超生！好强的威压！我将收回赐予你的一切，包括生命。你的痛苦，你的力量，都将不复存在。这便是你忤逆我的代价！坚持不住了！这路还要持续多久啊？为什么死了也得不到解脱？有没有人能救救我们？无论多么炽烈的情感，多么不甘的执念，都会在冥河中忘却消解。原来这就是死神的力量来源，因死亡的绝望而诞生的无穷无尽的痛苦。如果我们的力量都来自于痛苦，那我们之间唯一的区别，就是我知道我的痛苦是为了什么。居然想吸收冥河里数千年的死亡之气，圣采儿，你根本承受不了这一切。这是连神明都无法忍受的痛苦，你的凡人之躯只会被撕成碎片。你这种高高在上的神明，又懂什么是痛苦？上代寻为之子前辈，只有经受最极致的痛苦，才能得到我真正的传承。圣采儿，你还不错呀。来吧，让这个家伙见识一下何为最极致的力量。传承者小偷，也敢反抗我，圣采儿！你以为仅凭这些痛苦就可以击败我，击败神灵吗？不是痛苦，而是整个冥河中6000年所有亡魂的痛苦，转化成的我的力量。
我所爱之人的力量，这力量逆是神。给大家推荐一款超前点映追剧神器，都是第一时间更新，资源很齐全，我的资源都是这里下载的。先在应用商店下这个，然后在搜索框输入小陈剧场，这里就可以选择自己想看的了。如果没有找到，就自己搜索一下。干得很好，我的神眷者。你是死神？你杀死的是我堕落的部分，我是死神留在这世间最后一丝清醒的神命。放心，我不会伤害你，毕竟当初选中你的是我。小彩儿，你愿意成为我的继承者吗？我可以给你强大的力量，去保护那个你想保护的小男孩哦。我一直在等你来杀掉我。什么？小彩儿，你觉得死神是什么样的？很痛恨什么？毕竟，死亡令万物恐惧。可最初，我的存在并不是为了给生灵带去痛苦和恐惧。众神赐予万物生命，而我赋予生命重量。因为有死亡，生命才显得弥足珍贵。可6000多年前，我却忽然感知到了这片大陆的毁灭。那是一个世界的死亡，它庞大、绝望，连神也无力抵抗。我心生恐惧，便不配为神。于是我堕落的部分乘虚而入，它代表着死亡与痛苦，由它执掌，死亡国度的秩序随之崩塌。而我早已无力解决，所以我选中你来杀掉我。我要你成为新的神，去斩破这个牢笼，净化这个世界，重启死生轮转的法则。为什么是我？因为你是可以将死亡的痛苦都化为深刻爱意的孩子呀。成为死神的继承者，你将付出死亡的痛苦，你愿意吗？当然，因为我要保护他。长大后的我，实现这个愿望了吗？我们和他很快便重逢了，从此永远在他身边，再也没有分开。太好了，这样我就有勇气继续试炼了。谢谢你一直以来的坚持，也谢谢你一直这样爱着他。但现在，我想将这份爱转化为对这个世界的爱意，因为他的心愿就是守护这个世界呀。我没选错人，只有深刻的爱意，才
才能超越死亡的痛苦。来吧，旧神该退场了。神权更迭，天生极乱。时光是他给了我力量。死亡之神，去吧，去斩破一切。这次，我也要为他斩破一切。这才是死亡国度真正的样子。你就是星神吗？好温暖。原来死神的手不是冰冷的。痛苦消失了，我们被解救了。我们解脱了，我们终于自由了！谢谢你拯救我们，星神。彩儿，成为神明后，你最想做的事情是什么？